机会去看。什么在干什么？内行一点好不好？我在找那个味道。就是那个味，就是这个味，梦洁的味道。梦洁终于被我找到这个味道了，对，就是这个味道。我找了很多集，你知道吗？真的？你看，哦，满满的梦洁的味道，梦洁的味道，哦，梦洁的味道。哇，你看那么多集都在找你的味道，对你念念不忘。哇，所以呢，今天呢就不带你去那些有的没的地方了。上次练那个拳击，神经病，练那干嘛？哥哥不要听，哥哥不要听。刚刚讲那个梦洁的味道，对不对？讲了很多集。我跟你讲，你当时在我们那集里面哦，讲了一句话，竟然成为2021年哦网络票选十大金句。你看这一句，可以再念一次给我们听吗？哥哥不要听，哥哥不要听。3、2、1。3、2、1，哥哥不要停，哥哥不要。他没有那个动作，他说不出来。对，这个2021啊，十大金句也有本节目由梦洁创造出来的啊。然后，梦洁的味道，现在很多人很羡慕我，因为他们一直听我讲这句，那无法亲身感受。嗯，代替他们感受。对对对对对，那我会不会一直只能站在门口？应该不会，不让我进去。好 ，OK， 赶快进来，赶快进来，事不宜迟，来来。虽然还没进来啊，但是就很多点哈，还蛮亮点的。这个一看就知道是男朋友帮你画的。不是，这是粉丝画的。哦，对，哦，那粉丝很爱你哎。这个让我想起《铁达尼号》的剧情，那个里奥纳多不是帮那个凯特温斯雷在那边画画吗？这是裸体。对，你愿意吗？不愿意。来来，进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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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好，进来继续聊来。好，这个空间非常大。啊，客厅占了大多数的比例，对，对不对？大概几平这个房子？大概13。啊，单身女性来讲，这个算优渥的空间，够用，够用，够用。然后鞋子，哇，哎，这个鞋子蛮特别的，而且毛茸茸的，这是冬天的。对，冬天的时候没有，冬天的时候你就想要把它放进去了。这样子，等下手会有梦洁的味道。对，我就是想要留下那个味道，然后到下一集呢，就给那个女生闻。哦，梦洁的味道，对，很香啦，真的。你自己闻看看，你自己的鞋子你不敢闻，你也有这一类的啦，短靴啊，短靴类的运动鞋。哦，这个更那个的，放下来啊。这一双就跟台南担子面那一锅一样，对，从来不洗，一直卤，卤了100年，有历史。这个是战鞋，对不对？啊，应该就干那个。奇怪，我讲鞋啊，我就笑卡呢，这是什么状况啊？我想需要有勇气，因为我现在还没闻到味道了，香臭啊，马上呢就分辨出来。哦，真香啊！哎，真的比林香还香。没有啊，实在啦，这个我女儿一阵子在收集这个。嗯。啊 ，feel good， 嗯哼，这你的包包啊？对啊。啊？竟然有这个东西！哎，现在包装的这么精致。不是，这是猴卡。看起来是 XS 的音效。啊？哇！现在的包浆都这么精致。你梳子。啊？没有东西了。哎，想到这个沙包，我就忽然想起一件事情。现在不是很流行狗公腰吗？狗公腰？哎，什么腰？漫画。哦，漫画腰了。以你那个身体这么柔软，你可以挑战看看。杨幂做过，所以你现在做的这个动作呢，你跟杨幂就是同级的，是跟杨幂哦，不是跟杨升达。嗯。差不多。你跟哪一个女？来，你坐，马上跟杨幂同等级，要小心哦。来，慢画呀。嗯，这样子。哎，好像有一点。对，但是好像不够力哦。等一下，我对照一下哦。
等一下，等一下哦。这有效吗？你头，你头能不能转过来？来，我们动作指导。啊，你可能还要，对，来，因为这个动作呢非常的困难，所以呢特别呢要给他好好的在画面上处理一下。对。这有吗？有。大家帮我截图。来，香蕉哥帮孟杰拍一下照。哎，你现在干嘛？在休息，他要休息一下。好，好，你让他休息一下。起不来了。好 ，OK， 好，来，好，完成了啊、哦！来来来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对，所以这个动作呢，很多人说啊，容易去扭到腰，老人会的。减肥的方法很简单，先将头转右，再将头转左。当有人劝你吃东西的时候呢，你就反复前面两个动作。OK， 了解吗 ？OK，OK， okay. Okay. 好啦。这么辛苦，一定要把礼物送给你。这干莲妹，你知道是谁吗？干莲妹。嗯。干莲妹。你怎么变成在骂脏话？干莲好像有听过。干莲妹啊，那个 JKF 女郎，我跟她一起找的礼物。哦。但是呢，要拿到这个礼物之前呢，必须要比赛赢了才可以。嗯。比赛要赢啊？对。等一下有什么比赛？没有，你上次我们不是一起学过拳击吗？我们就在比赛拳击。但是拍照全集，准备了，好，来哦，好，3、2、1，开始，开始了。哎，哇，这个还要装什么？哎，你怎么那么灵活啊？对，哎，怎么变懵了？我怎么按到录影的？你按到录影？对，我按到录影了。等一下，啊，你是不是？哎，我也买这个。啊，你怎么弄你自己啦？怎么弄？不是，我最后还按到失败了。他这样分数等于几分？你这样是零分。然后零分。没有我的照片吗？因为我拍了好多你的照片哦。那就是缘分，啊，补拍一张，可爱三连拍 ，Take one，Take two。Three， 好了，完成我回家了。OK， 我今天目的就是为了这件事情。我刚刚无意中有拍到你的狗，对不对？哎，啊，你的狗养得好好哦，很乖巧，都不动，你知道吗？你该不会把你过世的狗做成标本吧？没有啦，它是娃娃啦。你为什么会放这只狗在这里？就想它，就是。哦，你曾经有过，那你养了它几年？他其实大概活了7年，嗯，没有很久，因为后来长骨刺。我就是受不了跟狗这种生离死别，因为狗的寿命平均大概15岁左右。对，我就改养乌龟。乌龟你养得好的话，哎、欸，它、嗯、还能送你一程呢。你挂的时候它还活着，它还带笑。哇，那你一定很爱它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嗯，它走的时候你在身边吗？我不在，是我妈传讯息跟我说，然后我当下就爆哭，因为我没有看到她最后一面。可是我觉得她有下来，她有在等我，可是我来不及。那是你在做梦。没有，没有，这是一个生命教育。很多人都鼓励小孩养猫养狗，因为他们要迟早要面对离别的那一刻。那但是这就是一种生命教育，生命没有永恒的啊，就跟爱情一样，爱情有永恒。对不对？爱情这东西你知道，但永远是什么？爱情这东西我明白，但永远是什么？姑娘你别哭泣啊！你听过这首歌吗？没有。好，算了，没关系。所以呢，你的狗现在天上也是在看着我们录影啊。那你跟他讲几句话喽。哇塞，哇塞。就是对不起，我没有来得及回去看。就是我知道你可能在等我吧，所以就是我把你留在我身边陪我，希望你可以以后可以过得很开心。我跟你讲，
每一只被主人疼爱的狗都是有福报。为什么他这一生投胎变成你的狗？那就是他前辈子是有做好事。所以呢，按照转世轮回的理论来讲呢，你放心，他呢过世以后呢，他转世投胎，他就变成人，啊，他就会投胎在好人家。好了，不瞒您说，我就是他投胎的。我们收拾起悲伤的情绪了，是路还是要继续往下走。没错，对呀、啊，人呢不要一直纠葛在当下，啊，我们有时候关了一扇门，还会再开一扇窗，好、啊，我们现在就要开这一扇窗，来，三二一 ，open。我们因为在法廊，那个法廊不是有很多毛巾吗？对。啊，那这个毛巾非常的特别，是我们亲手把它折成这个形状，因为一般四角形就没什么好看的嘛，对的，啊，那也变成那样。没有啊，这很正常，这没怎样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正常的毛巾啊，对不对？洗头可以用。啊，洗头可以用啊，然后又附了两张照片。男生如果会帮女生绑头发，应该是蛮加分的，对不对？加分。对，啊，所以我最近呢就想要让自己再更加分，所以我你会绑头发？我也在学，我在学，不敢说会，我在学帮女生绑头发，有两种发型都蛮困难的，所以呢，我想说你也帮我决定一下，看我比较适合帮女生绑哪一种发型，这个我适合绑吗？这个是什么发型？这是包包头吗？这是绑头。那我如果学绑这种头呢？这个是什么头啊？你觉得是什么头？这个是马尾，包包头跟马尾。好，那这两张我比较适合什么？我觉得你应该比较适合马尾。好，那我回去就帮我老婆绑这种头。啊，明天早上帮她绑这个头。那你绑好，你成品再改头看。好了，来参观你的房间，来看看她平常居家穿着是什么样子。我哇！不是，等一下，就是，哎，为什么会有那个、啊？孟姐，干嘛？你不是跟你那个绯闻经纪人已经没有瓜葛了吗？对啊。Why Stanley here？Stanley， 你给我滚出来 ！Stanley， 为什么你把他藏在这里？黄立行 ，Stanley， 音浪太强，不放会被撞到地上；音太长，不放会被踩到地上。神经病！女生必备的牛仔外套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好。其实你要真正问像我们这种老司机哈，女生穿什么最好看，你知道吗？穿什么？穿帮最好看。穿帮要怎么穿？穿帮要怎么穿？不要闹了啦！赶快到右下角按赞、追踪、支持魏元成发动。因为很多观众呢看到孟姐很喜欢，那他们想要体验一下什么叫做男友视角，宝贝。起床喽！不要。要赶校车喽！校车要睡着喽！不想起床。不行，一定要起床。今天要考试哦。要考什么？今天哦，要考那个性教育。哎，这个画面真的很厉害呢。对，哇，这个真的。好近哦。你那个示范一下，哄男朋友睡觉。睡觉了吗？哦，当然。现在我拿了我的心。哎呦喂啊！哎哎，那样呢？我是在做梦吗？哎，一个，这明明两个人呐、啊，是谁？是谁？是谁？你这个，你还口口声声。说你爱我一个人，结果你跟这个人，他是谁？香蕉哥，没出息，没出息！哎，还有这种事，捉奸在床，然后被捉到的人还反收证哦。我不是被捉奸视角。哎，这很可怕呢。所以啊，女生千万不能喝醉，被检视的下场就是这样。醒来的时候，旁边那个人已经换了。
好，这一段呢，就是提供给大家一个正确的一个观念。好，大家去夜店呢，千万不要喝香喝猫，好，千万不要被剪丝，要不然下场就会变这样。收看我们节目的家长呢，要多关心你们的女儿们哦。威廉婶欢乐颂，关心您。这里是你的工作区，你平常有在直播？对。啊，你平常在直播都自弹自唱，因为这边有琴啊。哎，那个模拟一下直播啊，来唱首歌。接下来带大家一起来欣赏孟杰带来的美妙的歌曲。你骄傲的飞远，我栖息的夏天，听不见的宣言，重复。完全是空灵系的美妙的歌声，仿佛黄莺出谷，天籁之音。谢谢。嗯。哎、欸，那你应该也会海豚音那类的哦。没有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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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嘟嘟嘟嘟嘟。哈哈哈哈哈！示范给你看，你唱嘟嘟嘟嘟嘟。这是工作区，好，接下来我们来参观一般人呢不太愿意给人家参观的地方，私密处，浴室，可以开哈、哦，可以，你是不是有点心虚？不会，可以哈、哦，三二一 ，open， 很干净，对，比较狭小，但是该有的都有。虽小，五脏俱全。平常怎么洗澡的？我们观众呢最想要知道女神啊怎么洗澡的？先洗哪里？先洗头。嗯哼，洗头。先洗头，然后洗完头呢？然后就冲身体啊。嗯哼，然后先洗哪个部位？锁骨这边。好、哦，讲得很细哦。哦，洗锁骨，那洗完锁骨呢，会顺势洗下来吗？对。嗯。大部分都差不多。对，我跟你讲哦，你不要小看这个马桶，当然没有要示范上大号的样子。以前综艺节目不是喜欢让人家做电影吗？啊，我好怕电哦，我每次都跟制作单位讲说，不要给我真的通电啊，我演就演的啊，比真的被电到还像。对呀、啊，你看他先坐着哦。好，准备啦。沈玉琳接受处罚，三二一，通电！哎呦喂啊！一堆都快要被你打坏了。帮你示范，我现在要帮你调教成综艺咖。预备，三二一，通电！其实还蛮努力。不是，是说不上来、欸，这说不上来，这应该怎么形容？对，好，我们看一下回放一下，通电。哎、欸，要怎么形容啊？这不像他。对，不是他平常会做的。对对对。那那算是另外的突破。有点出乎我们意料。对对对对。刚刚在空档的时候呢，我已经选好礼物了，而且是从你这个家当中呢取得的。你挑了什么？嗯，给你看一下咯，因为他是要尊重他原来的主人嘛。已经装进去了，我已经装进去啦。三，二，一，不介意吧？啊，
定吗？确定啊。可是他旧旧的哎。喜欢的不是这个鞋，对，喜欢的是这个味道。好 ，OK 啦，都可以割爱啦哈。可以。该换新的。对啊，我再买一双新的送你，啊，你再给我10块钱。好。啊，好，你如果下辈子碰到有一个爱你的人，好，记得。那就是我转世投胎了。OK， 谢谢孟杰。好，今天呢，让我们直击他的家啊，也祝福你赶快找到爱你的男朋友。好 ，OK，See、okay, you together forever。威廉省欢乐颂，下一趟旅程好要继续走了。OK， 拜拜。拜拜。这什么？干贝哦，你吃这么好哦，你还吃干贝哦？哇，鱼蛋就鱼蛋，还黄金呐、啊！哇，汤圆汤圆，你还牛奶哦？哇，真的哎，你就是哦，就是要比平凡还要更不平凡一点。我跟你讲哦，冰箱很 man， 你知道吗？冰箱的女朋友是冰淇淋啊，他有一次跟冰淇淋呢在幽会，哎，他多霸气，你知道吗？他跟他女朋友冰淇淋讲说：“到上面去，自己做。”别忘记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See you together forever. Love you.